小朋友吃饭时总爱喝水，其实对肠胃不太友好哦。我们嘴里的唾液、胃里的消化液，就像一群勤劳的小帮手，专门负责把食物切碎、消化，变成营养滋养身体。如果边吃饭边大量喝水，会把消化液冲淡，小帮手们就没力气干活了，食物没法好好消化，容易肚子胀、不舒服，还可能拉肚子。食物消化不好，身体吸收不到足够营养，就会长得慢，没精神，而且水会占满肚子，正餐吃不下多少，很快又会饿。想喝水可以在饭前半小时或饭后1小时喝，吃饭时小口抿一点，润润嘴就行。认真嚼碎饭菜，肠胃才能舒舒服服，身体才能长得高高壮壮。